开始来参加行动的学校是我朋友推荐，很想让我来，他觉得说，哎，你去找个对象吧，就是这个意思，就是说你去找个对象吧，你平常这个实验室的男生感觉不是你喜欢的类型，然后你又是来深圳时间比较短，不认识什么人，你参加节目选的人挺好的，去找个对象吧。有朋友推荐我来，最后真正鼓舞到我，就是让我很想来的是，对，想换个视角看看自己，因为就是挑战一下自己。我觉得大家这平均颜值也太高了。哦，第一眼我就觉得麦穗特别好看，前凸后翘，而且脸超级小，很有那种女港星，就是港姐的那个气质在那儿。然后男生的话就是比我想象的还要更帅，比我想象的更帅。我一开始的预期可能会说，哎，一个戴眼镜，一个是偶像飓风，一个是书生气，一个是那种健身的。看了他们三个之后，发现他们三个都不戴眼镜，都弄了，都把头发抓了起来。都打扮得挺阳光的，但是却给我完全三种不同的感觉，就是很让我意外，也很惊喜。Melody 简直超酷的，因为她本身就个子很高，腿很长，然后第一天见面的时候穿了一个黑色的连体裤，小尖头鞋，小高跟，然后头发色是比较浅的，妆也会比较浓一点，然后坐下来之后觉得哇太酷了，就是我一直想要去尝试的那种风格，但是一直没有尝试过，觉得她已经是个很酷的女生啊，甚至会觉得会不会有点偏中性风，结果后来发现她超级可爱，超级柔软，超级就是糯糯的感觉，还会经常跟我撒娇，然后经常发呆，就突然之间自己就放空了，特别可爱。首先我的期待呢，肯定是希望是马子佳发的，因为我刚进那个晚餐的时候嘛，晚餐的那天我第一眼看到的就是他，然后我们俩也是在餐桌上就是 Q 了那个恐怖片的梗之后，我发现我讲的那个梗只有他一个人懂，然后我就哎觉得哎挺好玩的，这个人应该是挺有趣的啊，所以就比较希望是他带给我的，当时真的很难猜，因为第一天发短信的时候是我们到小屋一起吃了晚餐嘛，我来的比较晚，大家一起做了饭，然后后来我们才一起吃饭聊天，而且第一天我们就说了自己的职业还有做什么的，然后那个短信内容也不是很明显，就是说是谁，所以我是猜不出来的，我本来是不想哭的，大家在一起吃饭聊天，然后我们一起在一个海边的露台上，风吹着我们每个人都脸喝酒喝的脸上和眼睛里都红红的，每个人裹着个毯子坐在地上一起在那玩游戏，最近太久没有这样的感觉，尤其是我吧经历的特别的少，就很珍惜，又觉得好像一切都好像不太真实的样子，直到我们回到影视的时候，然后那里就突然趴在我身上，我就觉得我腿这里开始潮湿，他眼泪就把我这里打湿了，抬头这样我说没事，然后就他抬头这样一看我跟他对视的那一瞬间，我的眼泪就开始不自觉的就是往外面溢的感觉，一下就get到了对方心里想说的话，就是我喜欢他，他喜欢我。性格，家境，颜值，
性格很重要。嗯嗯，你会发现你看一个人看久了之后，你就没办法说这个人是美还是丑了。他不管是精心打扮了一两个小时，穿着非常合身剪裁的衣服，穿着戴着非常精致的首饰，或者说他刚刚卸完了妆，然后或者早上刚起来，你会发现在你心里面差别没有那么大。嗯，对。但是性格这件事情就会决定了你们的相处方式，你们的感觉，还有你们能否长久的在一起。因为我觉得既然开始了，就不会说很不负责任的，那我们不开心就分开。